大家好，今天是周一，今天听说也是个节日，好多地方都继续放假，但是呢，我们这儿还得工作。给大家录个短视频，就关于这个今天早晨这6、7点，有一个国内的一个朋友做空调的，可能也是看了我的节目，但是他应该是没有看那么多，就给我发，就是联系，这个说是个国内空调移机的事情，我们这儿从来没有这个东西。然后我大概了解了之后呢，我才明白，国内这个如果你卖房子，你搬家，假如这个空调是你的，这个你可以把这个空调呢，拆了，拉走，装到你的新房子上，或者是你卖掉，或者是折价给这个后面的这个买家，所以呢，有这种业务，就是空调那个，你可以这个把这机器呢，他们叫移机，美国从来没有这个东西，如果你是国内的这个朋友看我这个视频，想了解这个空调的话，我干这个检查房子空调。Use the right lane to take the I-270 South Ramp to Washington. 我现在在路上，从来没有碰到过这种问题。就是如果有空调需要移动这个机器的，往往是压缩机的位置装的不太合理，比如说，离这个空调的离这个烘干机的管道太近了，或者是那个由于土壤的 settlement 在这个斜坡上，这个机器倾斜了，或者是机器的位置里这个散热效果不好，你才需要移动这个机器。在美国这个它是这样，它法律是这么要求的，你 attach 或者安装上的这个房子上的东西就属于这个房子的一部分了。一般买卖的时候呢，都是跟着这个房子走。好吧，我就是回答这么个问题。我在美国，目前加拿大我没有去过，我不知道。美国呢，我相信美国应该我没有听说过需要移动空调的，就是卖房子的时候，你空调都得给后边的那个买家留下，没有一个就是说我检查的时候空调在，后来这个过户的时候空调没有了，从来没有发生过这种情况，只有一次，那还是被偷了，那还不是人家的这个没留下。好吧，这个短视频就是给这个国内的朋友，一个这个提醒，在美国没有这方面的生意，谢谢。